喜爱网易和风手机游戏，阴阳师和 J-Pop 的资深动漫迷小编月凤，叫我凤凤也是可以的，希望能为大家推荐当前日本最流行、有趣的动漫前沿资讯。如果你喜欢的话，欢迎点击订阅关注，每日都有最新鲜的动漫文章等着你。那么就让我们一起来走进奇妙的世界吧。本文由格格爱生活企鹅号作者独家原创作品，未经允许禁止抄袭转载，侵权必究。众所周知，星辰变是2018年推出的一款大型 3D 武侠玄幻动画，是由小说作者我吃西红柿先生的同名大人气小说作品改编。动画有着相当庞大的制作团队，画面流畅清晰，背景设定在中国真实存在过的时代、世界观恢宏，有着欧洲史诗般的感觉。在动画宣传的阶段便有了魔术粉丝翘首企盼，就连小编这位只看过《射雕英雄传》后就再也没看过武侠玄幻小说动画电视剧的人都不由自主地爱上了这部动画。我们的小主人公晴雨自从在山上没等到父亲后，便和连爷爷回到家里。翌日和小胖鸟小黑一起在山里玩，晴雨因为清楚小黑不会飞，于是为了让小黑学会飞翔，让小黑尝试起飞。小黑也是相当通人性的小鸟，看到晴雨这么认真的期待自己飞起来的样子，于是下家伙努力飞起来，虽然还是很滑稽，不过最后平稳地站在了石头上，没有摔倒，把晴雨逗得哈哈大笑。小黑露出了笑容。之后，妖兽树狼来袭击铁家村的一对兄妹铁山和铁小鹿，晴雨出来保护了他们，用头撞妖兽树狼的身子，是保镖救了二人。但是三个人因此结缘成为朋友。晴雨跟随二兄妹到铁家村玩，领略了从未有过的风景。本文为格格爱生活企鹅号作者独家原创，未经授权不得转载。欢迎点击订阅关注本企鹅号，转发此文章。